边呢已经把它安装起来了。那你第一次执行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它会问你一个问题，它问你一个，等一下先有一个同意条款哦。啊，你们有没有很认真看这个？好，签下去，签名盖章，卖身契就给它按下去了，有没有？你们都没有认真看这个哦。好，因为老师以前有写那个免费软体，所以我很在乎那个里面写的能不能用。好，那么第一次进来有没有都是中文的？所以没有问题。可是他问你，哇，又有新的，怎么这么快？你们，我老师给各位的是 20.1， 不小心就多一个 0.1， 好，那就先略过就好了。好 ，OK， 他第一个会问你要不要做自动判断，这边不用了哈，因为老师在现场嘛，老师教就好了，你就按否就可以了。好，你如果后悔了，他可以说你可以再去找他哈。好，一进来之后有没有黑漆漆的一片，对不对？你要想你现在就是导演了，真的，你现在就是导演了哦，所以应该知道导演什么事情都要做嘛，这样一个人就可以完成。好，那我们来试看看，其实这个软体呢不会太难，超简单的。好，超简单的哈。那首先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的来源，有没有？很多来源。那么如果说你想要有一个适当的背景的话，你可以从这边。刚刚呢我们在这里有没有跟各位分享一些背景的素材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把它解压缩一下哈，你可以把这个部分解压缩至此，按右键就好，或者你用 7-Zip 哦，因为我记得好像同学的没有那个 WinRAR， 你用这个 Extract Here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个资料夹老师有留着，你点开之后呢，这里有很多，里面有几个部分，外面的是 3D 的场景，好，就做背景的，先不管它。你看这有没有背景图？有，对不对？你可以选择看你要哪一种的，好，看你是要气象报告型的，还是像这种的，有没有？像这种的，像这个的，比如说，这个应该是这里，我先用这个拍。有没有一个虚拟的场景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自己找比较单纯的都 OK。那么你喜欢它的话呢，怎么做？我一般我会这样子，我一般是比较用人性化一点的，这样丢进来就好。如果你觉得这样太人性化，会不知道怎么做，你就这样子，从这边有没有一个加号？你会看到有没有很多种？如果你要把网页的内容放进来，就用 Diver， 这里有点像浏览器。好，那如果是图片就找这个，如果是影片跟音乐就找这个，这样有没有简单？所以如果你想要用分清楚它到底是哪一个类别，用这样子。那如果你觉得没有关系的，比如说像这边，我想要找一个，因为最近各位应该对天气比较有感吧？啊，比较有秋天的感觉，不是吗？可是你知道我们已经快立冬了，对啊，所以如果你对天气有感觉的，你就来这个试看看啊。你没有当过气象主播吗？没有哦，等一下你要自己做呢。这样有没有及时的？有看到台风了哈，所以你就把这个网址复制起来，我就来这边，告诉他我要浏览这个网页。什么名称没有关系，确定，重点是网址有没有在这里，你就把它贴进来，然后你就告诉他你这个网页你要开多大，比如说我这里是应该是1024吧，好，然后800好了 ，OK， 确定，这样有没有个网页就进来了，这即时的哦，这是即时的哦，所以如果你有需要再放大一点，你就再把它放大一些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这样就可以叫进来了。所以你可以加两个、三个。那么如果你觉得，因为我们现在暂时还没有教怎么把自己放进来嘛，你可以先找这边。我除了背景图以外，在这里有没有透明图 ？PNG 的透明图，我们也有一些，像最近这个失业的嘛，好，我们可以叫他来啊，对不对？来播报一下，你就丢进来。好，有没有进来了？透明图很重要，好吗？对，所以你要会找，所以我们后面要跟各位介绍一下透明图怎么弄进来。
这样有没有一个基本了解的？那么如果你要调整顺序，你就按着它上下，有没有发现这就是图层的概念啊？你丢到下面有没有就不见了？哎，那不要应该也不用我教。好，那我就把画面还给各位，请你先简单的玩一玩哦。